当今社会啊，这毛主席过去说啊，我就发现你要善于从纷繁复杂的现象当中找出本质。我总结了一下，我当今社会两大主题，咱们这两天呢，咱们就谈这两大主题。第一个主题呢，就是出轨。你想很多新闻，你发现没有？现在是个出轨的时代，而且呢，我说有意思，不是说就咱这四个老干村。我请了有俩美女嘉宾，本来都挺爱来的，结果临来一听说聊出轨，女的不来了。为啥？你说为什么？女性比男性容易出轨。耶，马爷这个结论，今天看着女的没在就可以这么说了，是吗？咱不能说男的容易出轨吧，女的容易。现在真的女的比男的还容易出轨。哎，怎么说？好像是有一个。你仔细想这个社会现象，我们年轻的时候。这个出轨主要是指男性嘛，是女性，女性也不叫出轨，人女性真有这事儿叫搞破鞋，对，就不叫出轨，哎，出轨还算一不错的词儿呢，比较中性了。对，人家搞中文的应该明白。红杏出墙，没错，只有绿帽是专属于咱们的。对，咱们这四个老爷们儿就是属于绿帽协会开会的。不，我是说啊，那你说他马爷刚才讲的对，就说这个。出轨这事儿吧，我现在真觉得女的 hold 不住了。你，哎，我的朋友有些就是像他这岁数的，其实大家迷恋中国文化啊，说出那个歪理来，你也可以说意义。比如说那天就有一个就是说孔子为什么说妇女必须得给他管住，不是说瞧不上妇女，而是说呢男女两性啊，女的太容易了，你们就是说男追女啊。隔层山呢、啊、隔道山呢、啊哦、女追男隔层纸，他说这女的要想出轨可太容易了。我今天才知道孔子是这意思。哎，于老师专门研究这个古代文化。没有，就我也是第一次听到这个说法。这个解释很牛。对，但是我确实知道好像是前两年那个新闻有个报道，中国的一个出轨的数据统计是说中国的成年女性40%有过出轨史。那成年男性呢？那个数据还没有看到。文道对出轨是比较有理论了，对吧？我为什么对出轨？马爷比较有实践。那我觉得，其实出轨是一个，我觉得很正常，就只不过是因为你什么叫出轨？出轨就先假设有轨，有个轨道，有个常轨。对。那么于是你离开常轨叫出轨。我觉得其实是因为真的现代社会，无论不只是中国，全世界都一样。你什么叫做常轨这个概念越来越受挑战。你比如说以前离婚没现在那么容易，是不是？现在容易，现在很容易。你现在比如说买个房都要离婚嘛，不是？排队，对吧？都排着队离婚呢。也就是说，原来那个常轨早就被动摇了。哎，不，文道，我给你讲一个现在的常轨。你说啊，就说是这个多年的夫妻，哎。那么两个人维系婚姻关系，但是同时呢，互相给对方一定的外遇的自由，性自由，你觉得这可以是一轨吗？现在这也挺多的，在国外有一种一些那种所谓开放婚姻嘛。不用说国外，国内也很多吗？真的，不能说这事儿全靠的人国外。我就说他这些，我以为是西方的那些，那四个人在这儿天天糟给我啊，不是，真的。不是我说这意思是什么？现在有些人的，你看香港，要不说他们这个就是海外学者，咱们在香我就不能说人名字了，就是咱们在香港有一个朋友，50岁，我觉得很有意思，这种境界啊，就达观呐。那天我跟他说，他说我老婆去旅游去了，是吧？去旅游，我说去到哪儿旅游？他说这个什么泰国那边有个什么和尚组织的一个妇女团，就是好像修身养性。文道也常爱去那个。对，我这个不是，我是常去妇女团修身养性。不是，我这个什么啊，就有点亵渎佛教，因为私下聊天，我跟他开玩笑，我说哟，那和尚组织这妇女团，那你老婆可得小心呐。哎，你说这哥们说出一句话，我就不知道他玩笑他是什么。他说现在反正我们夫妻俩早就没有这个性生活了。他说我们夫妻感情这么好，如果真有哪个男的让他得到点这方面的快乐，我也替他高兴。你说他这多宽大的心胸，也是你的朋友啊，你们怎么都这么想？我的朋友跟我想法不一路，好吗？哎，我就觉得就是有一些人现在都已经能这么想了。于老师，你心胸很开阔哈，对，这个真没想到。但是我觉得现在的女性为什么容易出轨，她是不是怎么说呢？就是说，我觉得有几个原因，一个是，
我原来开过玩笑，我说宋代以来的这个女性被压抑的太久、嗯、我觉得这可能是一波反弹、嗯、从长周期来看是一波反弹，再加上宋代以来的中国的男人确实阳气不足，然后女性又经过一开放、哦、她想寻找，比如不仅仅寻找爱情。为什么宋代以来男人就阳气不足了？对对啊，为什么？我觉得是一个帝制社会，它走下坡路了。比如说汉唐作为一个帝国、哦，它可能是一个上升期，然后宋明是一个衰落期。在衰落期的时候，男人他自然是这方面也阳痿的，也不行，就阳气不足，阳气不足。因为你看啊，我觉得倒不是说男人不行了，所以女人要出轨，而且但是我比较同意是女人从来被压抑，这倒是真的。嗯，其实我们今天说出轨是个女性，好像我们很刚才讲半天都集中在女性身上讲，但其实另一方面，男人过去比如说要出轨也很容易啊，也很方便，我们好像不太觉得那是个现象。为什么今天你说女人出轨是个现象呢？那反传统嘛。对啊，它就是反传统。但这个传统恰恰说明过去女性可能真的是被管束、被压抑了太久。对。然后现在社会稍微开放，或者是不叫稍微开放，现在社会已经很开放了，对吧？对。您这还叫稍微开放？太开放了。原来有个上海作家苏青嘛，他不是把那个孔子的那句话改了吗？饮食男女，人之大欲存焉。他。断了一个断句，断了后面断了一下，对，叫饮食男，女人之大欲嘛，对、哦，这个是有点，就饮食和男人是女人的大欲，对，其实女人非常好色，嗯，就是你比如说，就我所知啊，他们就单独，经验是吧？不是，我有时候扒墙根听啊，女的几个女作家在一起聊天，哎呦，那个黄的呀，我的天，男的，我跟你说，咱聊不到那儿去。境界不够，他们互相就是女的好像特有一种亲近还是什么，他们互相会谈自己的老公啊，嗯，那个大小啊，长短呐、啊，这都会谈呐、啊，听得你特别颓，你知道吗？不是，我跟你说，我觉得他有个现代社会的问题。我前一阵呢，听我们这个朋友圈里人讲这么一个事儿，我觉得这个事儿啊，马爷就是可圈可点，他在每一步上都说明了今天的这个问题，就是。一个福建的这么一个老板，他有钱嘛，那么他有钱，他有家世，然后呢，他就找了个女朋友，不是包啊，哎，包就简单了，包养就简单了，不是，是谈恋爱，人家也不光是有钱的土豪，也有人家的魅力，就还是跟女的谈恋爱，但是客观上呢，他一半的时间得跟他这个老婆孩子在一起，他有老婆孩子，他有老婆孩子，对，那么这个女的就算是说小三儿吧，那好。结果到最后呢，就说最后愁的头发都白了，就是你知道老房子着火没法救，他爱上一个这么个小妹妹，对吧？最后就发现就是出轨，出一次轨急疯了，然后就是说什么出轨？这男的就这小女孩，小女孩出轨，小女孩很简单，小女孩就是说我也很爱你，可是呢。我也跟你结不成婚，我也跟你结不成婚。那你想我怎么样？而且主要是我的时间很难熬，就女人很容易孤独，就我一个人，对吧？你平常也看得紧，我也没有什么朋友。你在家里的时候，我怎么办？我怎么办？所以我就找一个。结果呢，这男的就不能允许，这女的还跟他道歉，因为什么？这很有意思。你要真出轨，你就走了吧。这女孩不走，所以爱情是很复杂的。因为这女的找的那个小帅哥没法担负这个女人的生活，说要叫我分析，就是她活不下去啊，她跟着这么一个老男人，她享受的整个这种生活层次她不能下去，于是呢又道歉磕头，好，又回来呢又他妈出轨，你知道吗？就是然后这哥们就都疯了，就是但是他就老男人又格外迷恋上这种青春，叫少爱啊，叫少什么，就处于一种他非常，最后你知道吗，这男的就我刚才讲包养，最后这男的就是说，我看出你啊，你能这么老出轨，你对我说那爱也是假的，说咱你一次次的回来，你为什么，你因为离开我你就活不了，所以说我他妈就给你来一个包养协议，对吧，我一月给你多少钱，你也给我，就是你给我提供服务啊，而且呢你不能出轨，就是说这里边叫道义有道，就是说你对我是没能跟你结婚，我也有别人，可是呢
你吃我的，你拿我的，你住我的，你我养着你，就即便咱说包养，你也应该守你的真本分。那么你条约就是，如果您是经济自立的，那我管不着你。可是现在就等于就把它纳入常轨了，就因为包养是种常轨状态，对吧？就最后他发现原来是出轨，现在就回轨了。就讲爱情反倒老出轨，最后咱就讲契约。嗯，我包了你了，包讲什么叫包？包了你就不能在外边再来，对不对？要不然扣工资。那个女孩怎么样呢？不是，就说现在就闹的这个鸡飞狗跳嘛。不过你在想，就是那个女孩子啊，比如说。我觉得那个男人最生气的可能还不是说你我跟你这么好，然后我给你钱，你怎么还到外头去。我觉得这种我们平常看娱乐新闻里面看到最让大家发指，让所有的男人痛心的，你知道是什么？是这个男的他会想，我不只是给钱这个女的，他出去找个小帅哥，他会不会还拿着我给他的钱，还包了那个小帅哥，对吧？这个很正常，是个正常，这个很正常，这才是最让他痛心的。他有这个，你比如说我有一回去按摩哈，那个按摩呢？你怎么叫按摩呀？我去按摩，按摩，我这发音不准啊。我去按摩，我按摩肯定我不大习惯，是男的按摩嘛，就是这个女的给按摩。嗯。这女的按摩呢，因为那个按摩那个房间都不是太隔音嘛，就听着隔壁呢那个按摩声就声音就比较大，比较大呢是一个男的给一个女的按摩，这女的岁数并不大，大概也就有估计27、28、30岁，然后呢这女孩就跟我说我们日子苦啊，为什么男人不好按，男人浑身硬嘛，你得使劲嘛，说那富婆一来呀、啊。笑声就没断过，说给的那小费啊，就给那男孩的小费啊，给的特别多。你说我这吧，本来是解除病痛的，浑身疼得要死，让你给按摩一下，然后你老跟我讲这故事啥意思？就是我得多给点小费吧，我跟你啥关系没有，对吧？我们是这个合同关系，我多少钱你给我按多长时间？对。那边那富婆呢，就是变成天天来依赖这个事儿，她说她天天来，天天给钱。啊，急一按摩就乐了，对他高兴啊，隔着呢，对吧？他就是在家里苦闷呢，啊，或者说他可能是一个就是包养的事儿，对不对？包养的事儿苦闷，所以拿着老这个钱，拿着钱出来自个儿享受，享受这种事儿很多多极了。有的时候女的也不直接指向于性，你记得我老看那时候老看香港报纸，老报道那个港人到内地去嫖啊什么，他还报道有些香港富婆。到这个内地的有些地方找这个就算什么呢？男妓，香港人喜欢叫鸭，对鸭。对，他其实他这很多，他就是说这女的就是说，你搂着我摸我这小肚子，那个呼噜我这小肚子，这女的也就这要求，这就是很好。不过你我觉得根本过去一直以来所谓的压抑女性啊。还不只是说管束很紧那么简单，就连女性的性欲，都是被压抑的，都是被压抑。女性的性欲要不被压抑了，咱们还能那也不一定，那也不一定很坏，对不对？我觉得过去是从来对女性是全方位的压抑，尤其性欲也是，好像女人就不能够公开谈性欲，不能表达，对，不能讲。然后你比如说像你刚才说，你听到那些。女孩子们、女朋友们互相聊，其实我大概也知道他们聊这情况，我也听过、见过。但我觉得他们那个状态，我看到他们聊的那个状态啊，我会觉得挺替他们高兴。就是真的，真的，这样看，因为你看他们那个状态，对吧？他们暗自高兴，是吧？他们我不能明着乐，是吧？你看他们呢，那种聊的状态，他真的是一种好像姐妹淘。什么都能聊了，然后一下子放开了，你才知道他平常有多少话。你正是看他那个时候，你才发现平常他有多少话不能讲，释放，他有多少东西不能够公开谈。但男的不怕，比如说男的呢，往往在公开场合，就其实还是能够讲，而且有时候是肆无忌惮的讲。而且你觉得这里有没有一个很微妙的地方？就是说，他们讲啊，就是说你看啊，男的呢。比如说老婆出轨了，往往男的没多大兴趣一定要见到那个男的，但是往往这个女的呢，老公出轨了，至少我知道有相当一部分女的，她好像就我非要知道他是谁，甚至于我非要跟他见一面，哎，盘一盘。你觉得这是，哎，于老师比较了解女性心理，你能分析这种心理吗？
这个现象倒是挺多的，但是我觉得可能还是那个女的她要证明自己现在的状态是什么，我是不是变成黄脸婆了，我是不是没有魅力了，我要比一下看我老公找的神是什么样的人。哎，但是现在真不是黄脸婆的年代。嗯，我就感觉到就包括宝强这个事儿啊，其实要不说你要从纷繁复杂的社会现象里你总结，我感觉到女权在高涨，这是很明显的。对，包括那个你看韩剧这种小鲜肉，那本质上那个王海林不是那次讲话都咆哮了嘛，说现在买片子的都是各个电视台的中年妇女，这些买片子的你们都是色情狂，就买这种小鲜肉。但是在这个同时，真像文道说的一样，就说女孩尤其是现在这种80后90后的女孩，说实在的，你盼着她都是独生子女，他为了你一个男人奉献忍受守贞操，永没那日子了。对，你看现在拍的电视剧很多是满足女孩的，比如说最近有一个挺火的叫《微微一笑很倾城》。这《微微一笑很倾城》呢，你知道现在我觉得就是，我觉得有的片子就是给女孩子看的 AV， 就是你想无比的一个帅哥啊，帅哥永远的很体贴，可以陪着你一晚上看星星，手都不乱动一下，对吧？然后呢就这样，这女孩，你看他们找一段，你可以看看这个台词儿，就说这女孩说：“我要是红杏出墙呢？”你听这帅哥，哎，标准答案怎么样？让女孩学习一下，学习一下，学习一下。帅哥的标准答案，你听明白了吗？他不是说你道高一尺，你出一个，我出十个，不是这个意思。他就是说我这个男人对你的照顾啊，你要想出墙，你出墙一尺，我呀，再往外退一丈，就我愿意满足你，给你更大的空间。什么意思？我没太听懂。别说他的意思是说，如果你真的要出墙，比如说去见人家那个小鲜肉，行。我下一步我就把你送上门，是这个意思吗？提供机会，提供机会。他说的其实也是，他好像就是魔高一尺，道高一丈这意思。他不是魔高，不是，就是给你提供机会，给你提供空间嘛。我把那个墙还往外挪，他不是往里，他现在是往外啊。那屋子你怎么？我们这是个话题，对，是不是？但是我觉得我没听懂编剧的意思。他的意思就是魔高一尺，道高一丈的意思，就是说这个，你往外冒出点去，我就再挪点，他还是控制。不是，他不是让他随便。编剧的意思应该不是这样吧？对吧？我就说，要不然的话不就变成你要找那什么？行，我今天带你去。不是，我理解就是说，哎，他。你一个女人所有的需要，比如说你为什么红杏出墙，是因为墙里边的东西不能满足你了。那他这意思就是说，你要觉得不能满足你啊，我把空间给你大点，我把空间再给你大点，我满足你，这个我给你更大的园子。就比如说你现在有一个小仙，我给你找两个，对不对？这真是毒药，真是毒药，毒害一代女青年的心灵。对，为什么？你上哪儿找这种男人去？有这种人吗？这可能要管管。这就得管，你这就得管。对，看出咱们四个的。但是这个很流行，这个。对，而且他这台词吧，他这个台词我们听着有点费劲。就因为没有这。就过去说这就不说人话了，就是他没有这么说话的表达方式。对，不是，就所以说咱就是说咱们这儿没女的来哈，咱就说点这个男的。就是，哎，我也听到现在有些人说不是不尊重女性权利啊，就是啊很尊重很尊重。但是现在那天我就看他们一节目，男女两方辩论王宝强这事儿，我觉得有一男的说的也挺干嘛，就是说哎直男癌是不好，可是难道你们就要变直女癌吗？对吧？说过去的男权不好，可是难道女的就可以蹬着鼻子上脸吗？你女的就哎，我现在有一个就是说做人的标准。那天你看阿成老师，我觉得讲的挺有意思。他说你看啊，就说
这么多年来，你几千年到今天为止，这个你交朋友的标准还是出不了孔子说的那几个，仁义礼智信。你像是不是？我为什么跟马爷交朋友啊？急难关头就来救场，就仗义，你还是这个标准，对吧？你不能说他妈平常骗人成性，我愿意跟他交朋友。所以这个标准难道一定是男人或者女人的吗？难道女人就是啊，因为男人不靠谱，女人就应该不仁不义，就应该欺骗背叛？我觉得是应该咱大家都进步，对吗？就是。哎，你有意见吗？也有意见，那是这样啊，就是我们现在说的这个出轨，因为今天话题重心你不知道怎么跑到女人身上去了。是啊，他出轨我可以理解，比如就是公众都知道的王宝强事件。那个女的叫马蓉，对不对？出轨可以理解，但是不能理解阴谋。就是他这里还要算起财产，这就变成俩事儿了。这个事儿就变得比较大。我认为单纯的就是为了情感问题，说你那一天是不是你出去拍戏，深山老林的半年不回来，我这有点这饥渴难耐，我这一晚上出轨了，这都还可以，情有可原，还可以理解。就换句话说，这事儿还能往回走。那你今天是一个，如果我们现在是如果啊，别有人告我来，如果是一个算计，我们现在已经抛开这个话题了。就抛开这个具体事件，还沿着这个话题说，如果这上面是一个算计，就是我不仅搞了你的人，还搞了你的钱，这事儿就阴谋大了。主要是这儿，你觉得呢，于老师？我比较赞同马爷说的，就是这个出轨是跟那个阴谋应该是分开嘛？对，是吧？对，你分不开的，这事儿就比较大。对对对，现在而且中国人他确实身体的那个禁锢也是太久，所以一旦他尝试到这种身体的愉悦啊，肢体语言的那种互动啊，我觉得他可能是沉溺于其中，所以不仅仅是女人出轨，男人也在出轨，是吧？这样用以前有中国人有一句笑话，就是用西方人的语言有一句笑话说，我们以前光是讲饮食，所以叫口腔期，很多人没有度过口腔期，以吃为生活的最重要的乐趣。现在口腔期过了，又进入另外一个期，是吧？有人叫肛门期或者叫什么期，青春的那种。对身体语言的那种迷恋，就是所以性有点泛滥，性有点乱。肛门期性就泛滥，也不能这么说。反正我觉得，就是它可能还是一个大社会的一个社会的一个往前演进的一个阶段，要经历这些阶段。包括我们以前说身体禁锢了，性资源是极端的匮乏，现在有极端的过剩。当然，我觉得现在是匮乏和过剩同样的是惊人。所以为什么出轨会引起这么大的眼球，是因为你那种还有很多年轻人屌丝，包括农民工，他们是处于性资源匮乏状态，所以要看到你们的那种性资源。他们也不匮乏，真的。你觉得不匮乏吗？今天中国这个需求是双方供应的。不，好多屌丝那他们怎么解决的？你知道乡下卖淫10块钱就有，这不是我说的。不是，那报纸上抓的都是那老头老太太，那个公园还卖。是是是，对不对？那前两天抓着那85岁。光扶起来，公安人员上俩人，半天才把他扶起来，那才要几十块钱。哦、马爷那个嫖呢？对对对对啊！马爷屌丝们在屌丝们看来，他们还是处于匮乏状态。对。对